其实刚开始我是想把儿童房做成这样的，可地板铺好了之后，我就不这么想了。设计的时候是把这个房间隔开分区，因为面积有些大，太空旷，住着会不舒服。后来又把床的位置挪到这边来，但我觉得就这么直接放床太普通了一点，如果能有个高低落差，应该会好不少。于是就有了这个地毯。有了地毯之后，无形中就形成了一个区域。如果这个区域是封闭或者半封闭，那孩子住起来可能会更有安全感。于是就又有了这套定制，兼具书桌、书柜的同时，又是一个橱窗，增加了一些趣味性。同时这边还是一个窗景，写作业累了可以看看窗外的绿色，放松一下眼睛。孩子住的吧，选材用料都比较严谨，但修修补补过后，难免还是有一些气味。小孩子住在这里，总归还是有些担心，空气质量等于呼吸健康。而且儿童房面积大概30平左右，一般空调挂机带不动，所以我做了一些功课之后，选择了 TCL 小蓝翼 P7 吸风空调，就能同时解决这2个问题。现在夏天开空调，一开一整天，房间空气不流通，时间久了，人在里边就有点口干舌燥，甚至还可能会头晕。